本期将解一个零反思小游戏试玩任务，手机电脑都可以操作，小白也能月入5000以上的一个项目，在视频号平台通过无人直播或者半无人不露脸的形式啊直播，玩简单一致的小游戏，手机电脑都可以玩，玩官方指定的小游戏啊就可以赚钱，小白操作也能月入5000以上，每天赚个200多块钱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课程，包括项目介绍啊，项目的实操，实操的话三步骤讲得非常清楚，项目需要的工具全部都有提供啊，游戏任务模拟器以及时间这一个素材。如果需要本套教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这个小游戏试玩任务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